151这一题，那难度又会更高一些些哦。打开来看一下，我刚已经开过了啊，所以这个部分这边可以把它关闭。它问你要不要储存，按储存就好了。那这个地方哈，直接储存，因为那个 VBA 里面不用存，因为它是跟着 Excel 档案的，所以 Excel 有存就可以了，好，把它储存就可以了。好，储存，这样关起来了。接下来的话呢，开151这一题，我刚刚已经开过了，好，那我把它开起来。里面的逻辑很简单，好，第一步的话呢，我们主要是把 B 栏的东西先把它删掉，啊，因为我为了让大家知道哈，做出来结果应该要像这样子，答案上面也有啦，不过我们要的就是你要把它，这个是你要做的啦，所以我把它 delete 掉，好，OK。那应该看得出来要做什么吧？其实道理很简单，就是如果有刮胡，里面的东西放到 B 栏就 OK 了。那如果没有刮胡，那就没有东西。OK，哎，那怎么办呢？当然不是叫你土法炼钢啊，所以不是说叫你，如果你要土法炼钢，你不每天点两下复制贴上，点两下复制贴，对，你会看每天有人就是每天都要做这种事情。对不对？那资料量少还 OK，资料量多的话怎么得了？对不对？如果这边有100万笔，你要做到什么时候？所以呢，如果你有只有100笔，你可能会考虑，哎，100笔也算很多了，10笔大概还可以。如果超过10笔以上的话，我想你应该会考虑就是怎么样快速解决。那当然最快的方法不外乎就是把公式想出来。那里面的公式怎么做？OK，第一阶段，请各位想想看，里面大概不外乎一定还是要想什么前刮弧的位置、后刮弧的位置，把它中间的东西切出来。那当然，我们可能会需要几个函数了哈。如果 Excel 里面的话，第一个插入函数里面呢，你可以使用文字里面的话，有一个叫什么？用 find，find 函数不知道各位有没有用过？find 这还蛮重要的，也就是你要找什么？找你给他的储存格里面有没有哪一个文字，如果有的话，他会告诉你在第几个字的位置出现。哎，所以如果我们 find 有没有有前刮弧有了，然后再配合另外一个叫 MID，因为我已经知道它在哪一个，我用 mid 有没有从第几个字到第几个字把它切割放在这边就 OK 了。好，所以基本上会用这两个，但是呢，会有一种状况发生。如果 find 假设它 find 不到的话，它会出现错误，因为比如说呢，one find 对不对假如说我要 find，它会有一二三个问题问你。第一个，它问你说 find test，find test 意思说，顾名思义嘛，找什么？找前刮弧。所以你就是可以这样啊，前刮弧给它，对不对然后，但是如果 test 我讲过一定要前后双引号。不过这个 find 蛮贴心的，你如果没有加它会自己帮你加，OK 不过有一些不贴心的函数，它不会帮你加，哪怕是 test，它没有加，结果你就错了，OK 理论上应该要帮你加啦，所以你会发现它会自己加，OK，然后没问题。第二个 within，要找的文字，within 到底是OK 这样。先试试看啊，在哪边，在这边找找看有没有，没有，所以没有的话呢，它回来会是空的，意思就是说，在这里面找前刮弧有没有，没有，没有按确定，它会出现错误。那如果有找到的话呢，它会告诉你第三个字，第三个字，OK，有没有发现？如果有找到的话是正常的，如果没有找到的话呢，就是不正常。意思是说，其实，在 Excel 里面，井开头的就是错误啦，就是 error，就是那个 error 错误的讯息。那井的话就是什么样？后面的叙述就是 value，意思是说你给了我错误的资料。为什么？因为你们不是叫我找前刮弧吗？可是你明明里面却没有前刮弧，他意思就跟你抗议的意思啦。OK，那怎么办呢？你要让它怎么办？要让它消失啊！所以特别重要，第一个用 find。哎，可是用 find 之后的话，那接下来要做什么？find 后刮弧，对，然后接下来我的习惯这样把它剪下来，然后再放到 mid 去抓，所以这个地方关键第一个 find，第二个用 mid 试试看
那如果做完之后的话，第二个再把它复制一个工作表，变成什么刚刚才做过的最简单的方法，对吧？哎，马上 OK 了，有没有 ？VBA 这里面是做什么？其实就把公式丢进来就好。OK 哈，第二个的话比较困难，丢过来的话呢不是公式，是真的没有东西，真的结果哦，其实就跟我们刚刚讲的，有没有？ 所以你的，如果你当然哈比起来的话啦，两个其实如果两个哈，我不仔细讲啊，你说清楚嘛？这样丢 ，OK， 这样丢也一样啊。但是你仔细看哦，游标放上去就有差别了。哎，这个里面就公式，好，不过其实哪个比较简单哈？跟各位讲，其实还是丢公式最简单，因为你根本不用去想这要怎么写，直接把公式套我刚刚讲的，一把它贴到那个有没有？ 啊，如果双引号变两个双引号，二的话呢，如果列号把它改成 i 就 OK 了，好，你 VBA 就写完了、哦、，OK 好，所以请各位试一下，第一个把151这一题打开，第二个的话呢，试试看，哎，如果用 find 跟 mid 有没有办法把这个问题解决掉？来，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、哦，那、啊、其实主要会用到 find 跟用到 mid， 另外还有一个函数叫 if air 啊 ，if 如果 air 就是 有发生错误的话，那我就把他那个错误讯息去掉，不要看到，不然的话呢，你的资料里面一堆这种井开头的东西，看起来真的也是不好看哈。不过我发现蛮多人的那个简报里面啊，不，那个试算表里面资料都充满着井字号，他也没有处理啊。如果你要把它处理掉的话，该怎么做哈？试一下。